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思亮 Zackiee。每当听到我的声音的时候，你们是不是觉得我又要介绍吃的了？但是今天不是，今天要介绍你们防身术一个非常重要的运动，那就是深蹲。很多时候讲到防身术，人家都会说，哦，是不是又要被人家打抢啊，又被人家伤害啦？其实不是，防身术有一个重要的单元，就是防止自己在意外的时候受到重伤。有意外的时候呢，很多时候一定会有摔倒的现象。那摔倒的时候应该怎么做呢？有两个动作，一个就是护头，另外一个就是深蹲。为什么要深蹲呢？因为当你深蹲到地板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减少那个受伤的几率。好，怎么做？第一个要找到一个很稳的支柱，然后扶住它，就慢慢的往下沉。记得是慢慢的。一个人越来越老的时候，或者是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，这个运动就越来越重要，因为你们会经常会听到老人家不小心摔倒，然后就会伤得很重。所以这两款运动，第一款是深蹲，第二款如果你有办法的话呢，就要做这样子的运动，就是把脚部的肌肉让它可以更加的 flexible， 更加的松，更加的能够有柔软性跟弹性。那在摔倒的时候呢，就不容易把韧带啊、把肌肉这些拉伤。好，今天就介绍到这里咯，记得健康是你最重要的财富。